长龙台风夜停飞，八百客通宵困机舱。中台苏力袭击全台，桃园国际机场前夜最强风力达13级，造成长龙航空三架飞欧美的班机停飞，近800名旅客困机舱6小时，度过惊心动魄台风夜。前夜10点多，狂风暴雨中，长龙班机在跑道上等候1个多小时，无法起飞。机长与塔台联系后，决定停飞，将飞机拖回机坪。当时风力达11级，空桥也无法顺利架设，旅客无法下机，只能胆战心惊地困在机舱内。240公吨的飞机在强风吹袭下剧烈晃动，一名外籍旅客受不了，平向空服员抱怨。直到清晨6点，风势减弱，三架班机才陆续起飞。长龙表示，当时机场在允许起飞标准内，班机排队等待起飞，但运气不好，一直等不到侧风转小空档，只好停飞。并不是罔顾旅客生命想飞，但还是有旅客抱怨，坐在飞机内进出不得，在风雨中摇晃好几个钟头，好像在坐尖叫椅。民航局指出，若机场侧风过大，地面作业必须停止，以免空桥擦撞飞机，造成飞机损害或旅客受伤。机场公司统计，受苏力台风影响，共有208班班机延迟，154班取消，7万多名旅客受影响。动新闻桃园机场报道。